里边击穿了，也会出现这种一插电就跳。还有第3种原因，咱们有的挂机、柜机啊，有的是内机供电，有的是外机供电。特别是像这种外机供电的，它们内机外机平时一插电呢，它是导通的。这种情况啊，如果你要是内机外机连接线，它中间有接头或者有漏电的地方，它也会出现这种一插就跳。这个排插的方式可以把咱们的内机供电的话，可以把内外机连接线给它断了，是吧？外机供电的话，也可以试一下，断了以后看它跳不跳。